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健康顾问 Jack 中医师。小腹赘肉是很多人烦恼的问题，女性爱美自然不用说，男性啤酒肚也影响美观，但仅仅是影响美观吗？健康风险也随之而来。我多年的摸索体会，我发现总结出三个快速而有效的减小腹赘肉的方法，关键是不需要节食及运动。今天我将毫无保留地在这个短片中分享给大家，大家赶快把它收藏好。过去一年啊，由于疫情的原因，大家平时运动的时间是急剧的减少。最近来看诊的朋友很多都抱怨居家运动减少，赘肉生了不少，特别是腹部的赘肉，很多衣服都穿不了。试了一些减肥的方法都不够理想，但是我要特别认真地告诉您，腹部赘肉除了影响美观，它对身体的危害极大。您有没有听说过腰围长一寸，寿命短一截？可不是危言耸听。腰腹部蓄积的脂肪细胞最为活跃，它容易进入血液，进入肝脏，容易引起心血管的疾病、糖尿病、中风、高血压等疾病。因为腹部脂肪过多，需要的血流量便会增加，这样会加重心脏泵血的负担，心肌随之变厚，像身体其他部位的肌肉经常运动会变厚一样，心脏的肌肉也会变厚，长时间加大压力泵血就会引起高血压。同时逐渐沉积在动脉壁上的脂肪会引起粥样动脉脂肪斑块，脂肪斑块一旦脱落就会堵塞血管，便会引发冠心病等心脏疾病，并且这类人群容易患上癌症。因为脂肪组织堆积会导致内分泌的紊乱，易患上乳腺癌、子宫内膜癌等。过量的脂肪会造成胰腺负担过大，也容易患上胰腺癌。肥胖和吸烟一样，都是非常明确的致癌风险因素。脂肪组织可以释放雌激素等肿瘤组织需要的营养因子，促进癌细胞的生长。其实，大量的运动和节食对减腹部的脂肪很有帮助，但是很多人都难以坚持，最后只好放弃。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三个方法，不用你做大量的剧烈运动，也不需要你节食，同样是有效的。你说好不好？第一个，腹式呼吸。腹式呼吸可以有效地消除腹部多余的脂肪，很多人听说过，但从来没有尝试过。首先，采取仰卧或舒适的坐姿，可以把一手放在腹部的肚脐处，放松全身，先自然呼吸，然后吸气，最大限度地向外扩张腹部，使腹部鼓起，胸部保持不动，腹部自然凹进，向内朝脊柱方向收，胸部保持不动，最大限度地向内收缩腹部，把所有的废气从肺部呼出去。这样做时，横膈膜自然而然地升起，循环往复，保持每一次呼吸的节奏一致，细心体会腹部的一起一落。腹式呼吸的关键点在于，第一，无论吸还是呼，都要尽量达到极限量，即吸到不能再吸，呼到不能再呼为度。第二，呼吸要深长而缓慢。第三，用鼻吸气，用口呼气。第四，一呼一吸掌握在15秒钟左右。第五，每次做5到10分钟，做到20分钟为最好。第二个诀窍是按揉中脘穴。有一些穴位可以帮助减除腹部的多余脂肪，但是我发现其中最好最为有效的就是中脘穴。
也是我临床中常用的穴位，它是任脉上的重要穴位，对调理胃肠功能非常重要。您要掌握正确的方法，才能起到很好的减小腹的效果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中脘穴在肚脐上四寸，也就是一横掌的位置。我们用双拇指抵住中脘穴，轻轻下压腹部，做上下小幅快速的运动，每分钟可以超过120到150次，每天做1到2次。除了可以减肥减小腹，这个手法还可以帮助降血糖、通便、降血压。第三个诀窍是，有一种食物可以帮助减除腹部的脂肪，吃东西还能减小腹，那真是太赞了。那么这个食物就是海带。海带是一种健康食物，海带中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而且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这些物质能够迅速清除血管壁上多余的脂肪和胆固醇，并且可以促进肠胃的消化，能够促进胃液的分泌，对于消化不良和腹胀腹痛的不适症状有很好的改善作用，还可以防止便秘，所以大家可以常常去烹饪海带。以上分享的关键点是，这些方法有效而且方便操作，容易坚持，这比你花了很多时间去找那些难以坚持的，比如强运动、节食，甚至要吃减肥药，要健康的多了。关注我，我是 Jack， 踏踏实实分享健康，让我们在健康路上不迷路。